雅芝，为什么要换寝？大家相处的不挺好吗？没什么，其他寝室的人邀请我。你有没有觉得自己最近变得很奇怪？我一头雾水，不理解市长骆明心在说什么。怎么了？他惊恐地盯着我看了一会儿，又飞快移开目光。也就是从那天起，骆明也开始变得不正常了。他不仅仅趁我不注意的时候偷偷地观察我，甚至他还会在不上课的时候跟踪我。可一旦被我发现，他就会远远地躲开。我本以为他是有什么难以启齿的话要跟我说，可直到那天晚上，我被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吵醒，我吓得惊声尖叫，一个翻身从床上弹坐起来。同时更加惊恐的叫声也从骆明心嘴巴里传出，紧接着他从我床上摔了下去。胡雪也被这声音吓得惊醒。怎么了？你们是做噩梦了吗？我摆了摆手，赶忙下床拉起跌坐在地上的骆明心。你半夜偷偷爬我床上干什么？看着我伸出的手，骆明心慌张地从地上起身，面对我的问题他什么也没说。然而第二天一早，骆明心便偷偷去找辅导员申请换寝，因为室友接二连三的离开，辅导员曾姐很快就约我和胡雪谈话。温雪，不要只顾着自己，你应该多注意室友之间的相处。曾姐，你什么意思啊？胡雪听出辅导员的言外之意，义愤填膺地帮着我说话。要说有错，得问问骆明心吧，他为什么半夜爬温煦的床？辅导员横了胡雪一眼，像是懒得搭理他。温雪，一个人申请换寝可能是个人的原因，但是两个都申请换寝，我们就需要从自己的身上找找原因了。曾姐，他们是因为我才换寝室的吗？他们没有明说，可是他们提到你的时候态度一致的古怪。我知道了，我会好好反省的。很快我拉着胡雪离开，一路上他滔滔不绝地吐槽着骆明心和王雅芝，但我的心里却对辅导员的用词感到好奇。如果室友对我有意见，应该不会用古怪来形容他们的反应，再加上最近接二连三发生的事，也让我感觉事情有些不对。而且我一直有心想找骆明心和王雅芝聊一聊，奈何他们已经将我拉黑了，哪怕我趁上课时间去找他们，他们也总是假装跟别人聊天，刻意忽视我的存在，始终不给我接触他们的机会。直到周末晚上，我在接到了胡雪的电话后，才真正的意识到了问题所在。那晚胡雪不在宿舍，半夜11点多的时候，我却突然收到了他的电话，兴奋的声音突然从电话另一端传来：“你可以啊，温雪，没想到你背着我吃这么好。”什么？还装？紧接着他发来一张照片，画面里校草和我亲密搂抱，姿势要多暧昧有多暧昧。我脑袋一阵发懵，我本人此刻不是正躺在寝室床上，什么时候跟校草抱一起了？见状，我赶忙询问胡雪什么时候拍的照片。刚拍的，温雪，别装了，我都看见你了。小雪，我在寝室，你看到的女生不是我。怎么可能？就是你，无论是长相还是穿着都一模一样。我和你正在通电话，那个女生呢？她还在接电话吗？胡雪的声音一滞，过了半晌，她才反应过来。还真是，她好像没有接电话。等等，我过去看看她到底是谁。很快她便挂断电话，我焦急地等待着胡雪的回电，可等了很久都没有动静。我想了想，便主动打去电话。小雪，你发现什么了吗？对面死一般沉默，良久后才听到他支吾出一个字。随后通话便彻底被挂断了，但我却从中听出了胡雪落荒而逃的味道。我反拨回去，电话却再也没接通，发送的消息也没有任何回复。然而就在隔天，我却收到辅导员打来的电话。温雪，我说的话你是不是没放心上？我不是上次才教过你要用心维护寝室关系吗？我心中顿时升起一种不好的预感。果不其然，辅导员下一句话便是：胡雪她也要申请换寝。瞬间我愣在原地，室友接二连三换寝，一定是我们的寝室发生了什么，才让他们不得已要搬走。可为什么没人肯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甚至就连关系最好的胡雪都不声不响地离开。也许我要把他们一起叫出来，我才有机会知道发生了什么。于是我找到了辅导员谈话，趁他去上厕所的间隙，我偷偷用他的电脑给室友3人各发去一条消息，通知他们换寝需要填一个表格，让他们立刻来办公室。发完消息后，我删除了聊天记录，随后我飞奔去1楼蹲守，成功将他们3个截胡。我只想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你们为什么全都避着我？面对我的质问，他们各自撇开脸，不愿意回答。我们住在一起这么久，如果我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能不能告诉我？这样被大家孤立，我心里真的很难受。我的情绪越来越控制不住，一想到上个周我们还是要好的朋友，现在却一个个离我而去，眼眶也不知不觉的红了。胡雪偷瞄我一眼，能看得出来他有些许不忍心。小雪，咱俩的关系最好，我不知道你到底怎么了，明明前一天我们都还好好的，是跟那个女的有关吗？他们一听那个女的，齐齐的变了脸色。瞬间我意识到问题所在，最终在我一遍遍的追问下，胡雪开口了。胡雪，你知道我那天追上去看见什么了吗？胡雪告诉我，那天晚上他追上去看到的人就是我。我喊你的名字，你脆生生答应。我说温雪，你骗我，还说什么在寝室拿我当傻子呢？你
跟我道歉，说不想被人发现你和校草约会，求我替你保密。可是就在我跟你聊得很开心的时候，我却接到了你打来的电话。那当时站在我面前的你，又是谁？胡雪紧紧捏着拳头，仿佛只有借助这个动作，才有勇气把这些话说出来。他整个人的状态很不好，短短几句话说完，额头已是一片虚汗。我曾有过很多猜测，原以为只是有个跟我长得极其相似的人跟他之间发生了矛盾，可他的反应太过真实，让我不得不怀疑，难道这世上真的存在另一个我？这时，一直默不作声的骆明心也突然开口，之前也怀疑自己脑子出了问题。王雅芝搬走后的那天晚上，大概临近快要关寝室楼门的时候，我看见了你。骆明心一边说话一边直勾勾盯着我，示意那个你指的正是我。你穿戴整齐要出门，我很惊讶，问你这么晚了要去哪儿？你说有朋友约要出去一趟。你走以后，我其实挺担心的，一直没睡着。寝室11点半关楼门，我数着时间，可你一直没回来，我以为你肯定得睡酒店了。然而第二天早上，你又从床上爬起来。这个时候我才意识到为什么那天早上他会反复的确认我有没有离开宿舍，因为在他的眼里，我就是凭空出现的。自从那天早上起来，我就感觉你不太对劲了。我暗中留意观察，我发现你几乎每天晚上都会溜出寝室，不惊醒任何人，隔天又准时从床上醒来。那天晚上我听到你床上有呼噜声，好奇爬上去，看见你在睡觉。然而1分钟前，我明明亲眼看见你从寝室离开。骆明心的话听得我汗毛倒立，我这时才知道，原来他们看见的那个我竟和我本人睡一张床。他离我如此之近，可我却对他一无所知。我心中不由得涌起一阵恐慌，似乎在我没有注意到的细节里，另一个我已经悄无声息地渗透进我生活的各个角落。而那个我到底是什么东西？余光里有个人的身体明显抖了一下，我蓦然想起第一个申请搬走的人是王雅芝。雅芝，你呢？你为什么要换寝室？王雅芝浑身颤抖，面对我的逼问，眼神慌乱的四处闪躲，感觉下一秒就要哭出来一样。胡雪见状出声劝他，说吧，没人会拿你当神经病，毕竟我们都看见了，总不至于我们全是神经病吧？可王雅芝还是胆怯，牙齿在嘴唇上磨了又磨，才颤声开口，我看到的跟你们所有人看到的都不一样。我再也不敢随便发朋友圈了。这天凌晨3点，玩游戏玩过头的我发了条朋友圈，好想吃小龙虾呀。然后我便扔下手机准备入睡，半梦半醒间，我听到了敲门声，有人在门口喊着，有人在吗？麻烦您拿一下餐。可我并没有下单，正当我要打开外卖软件查看时，门外的声音再次响起，拿一下外卖。透过漆黑的客厅，我死死盯着那扇门，一动不动，感觉门外的人下一秒就会破门而入。外面不一会儿传来脚步声，他应该是走了。我顿时感到一阵后怕。当我第二天上班时，问了闺蜜，闺蜜说昨晚没看到我发朋友圈。我看了看，没错，朋友圈确实没发出去。那外卖怎么会送到我家？不会有人正在暗处监视着我吧？夜晚，我害怕到失眠了。这回的敲门声极其富有规律，不快不慢，每次3下。我打开手机，又是凌晨3点。我瞪大双眼，敲门声再次响起，您的外卖取一下。我蹑手蹑脚走到门口，屏住呼吸，从猫眼往外望，的确是外卖小哥。他见屋里可能没人，便开始打电话。手机突然的震动，吓得我没拿住，掉在地上。您要是在家就把门开一下吧，我这边还有单呢。外卖小哥听到了声音，再次叩门。你放门口吧，我一会儿拿。我趴在猫眼监视着外卖员的一举一动，直到他乘坐电梯离开。我最终还是没敢拿外卖。天亮过后，我正想打算报警，刚要打电话，手机里收到了一条消息，你怎么不拿外卖呢？这人是谁？我不记得跟他有过好友。我刚想问他是谁，他紧接着问我，你不是想吃小龙虾吗？我点了外卖给你，为什么不接？然后附带张我家门口的照片。我心脏狂跳，太阳穴突突跳动。你是谁？我冷静下来想想，我要先找到他的身份。趁他回我消息期间，我快速翻阅他的个人信息，可并没有搜到有用的内容。聊天界面一直显示对方正在输入。我率先打断他，不用回了，我会马上把你删掉。如果你再骚扰我，我会报警。说完之后，我就把他删了。这下他彻底消失在我的通讯录中，这里太危险，我必须要马上搬走。我给房东大姐打电话，并说清自己的遭遇和顾虑。大姐也不想在自己的房子里惹出事端，有些为难地说道，房子可以提前退租，但押金要扣掉1半。我爽快地同意了大姐的要求，和自己的生命相比，1半房租又算得了什么？我带着行李打算去闺蜜家先住一段时间，直到找到房子。闺蜜想要我长期住下，但她快结婚了，耽误人家太长时间也不好。很快
我便找到了新的房子，约好一起搬家的朋友被老板临时叫走，我便自己回到原来的房子收拾些剩余的东西。我在电梯碰见了邻居大姐，这大姐对人蛮热情的，好几天没看到你了，还以为你搬走了呢。我浅浅笑着，我是要搬走了。大姐你怎么知道？搬到你男朋友家去呀？我满脸疑虑，男朋友？我单身啊。是吗？那天我明明看见一个男人开门进你家了。大姐也疑惑。听到这里，我心跳都冷不丁的漏了半拍，声音发抖的问，他进去了吗？大姐压低声音回答我，没有。我问她是不是新来的，她就马上离开了。听完过后，我完全不敢回房间。大姐，您能陪我回趟家吗？大姐点头答应。我打开房门后仔细查看四周，发现家里并没有被翻动过的痕迹，便送走大姐。我迅速把东西打包好，然后打给搬家公司。我现在必须马上离开这里。这种紧张感直到我坐上副驾驶时才消失，这下应该就能彻底摆脱危险了。晚上到了新住所后，刚跟搬家师傅把东西放在门口，我心里一凉。新房的钥匙刚刚在我收拾东西时被我落在了茶几上。师傅擦了下额头上的汗，小姑娘，你先回去取钥匙，我把其他东西搬上去等你。回去的时候，我在脑海里演绎了无数遍进门到拿钥匙的过程。我硬着头皮走到了门口，身体也开始不受控制的起鸡皮疙瘩。我深呼一口气，准备打开门锁。屋内没开灯，已经搬空的客厅显得更加漆黑可怕。我右手触摸到了墙上的开关，灯亮了。我看到了躺在茶几上的钥匙，手刚抓到钥匙，听到身后传来门被关上的声音，我被吓得浑身一哆嗦，想着是不是风吹的，扭过头看向门口，只见一个男人向我走来。我等你很久了。此刻我的脑子和腿好像分了家，脚也像被钉在了地上，眼睁睁看着这个男人一步步逼近了我。我想呼救，嘴巴张开却失了声。我尽量保持冷静，哆哆嗦嗦的在背后拿起手机准备报警，却被这个男人发现。想报警是吗？仔细听他的声音后，我发现这个声音竟然跟第一次送外卖的人一模一样。男人攥紧我的手腕，疼痛让我变得清醒。他突然一巴掌扇在我的脸上，我开始挣扎，用另一只手去抓男人的脸。我用力去踢向他的要害处，他被我彻底惹怒，一拳捶在了我的肚子上，口腔中涌出一股血腥味。我瘫软在地，他不知道从哪里掏出一节麻绳，把我手脚绑住。我问他是谁，他默不作声，将一块胶带粘在我的嘴上。男人拽起我的头发往卫生间走，头皮传来的刺痛感让我想要大声尖叫，可嘴被堵住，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我的手机在地板上一直震动，可能是搬家公司正在催我。男人听见震动的声音变得异常恼怒，抓起手机就摔在地上。现在我最后的希望也破灭了。男人手里拿着一把锤子向我走来，我条件反射般闭上双眼。我根本不认识这个男人，无仇无怨，为何这么针对我？他突然大笑，你不是很想死吗？那我就成全你。我皱眉，睁开双眼怒瞪他。这个男人怕不是脑子有病，想复仇找错人了吧？嘴上被胶带粘上的我无法辩解，但这个变态好像还困在自己的世界里。他是个疯子，我要冷静，否则保不准他会做出什么事来。男人继续自言自语，你不是发朋友圈想要死吗？我这不正好遂你的愿了？什么？就因为我在朋友圈里说烦死了，这人就当真以为我想死。我更加确定他就是个疯子。你挑个死法吧，是用锤子砸开你的脑袋，还是用利刃割开你的颈动脉？我感觉到我可能逃不掉这个变态的控制，我便打算拖延时间，赌那个师傅会发现异常来救我。他看我一直发着呜呜的声音，见状扯开我嘴上的胶带。你就是个疯子，根本不去在意别人的感受，你以为是在帮别人解脱，但你错了，你只不过是给你犯的错误想找个理由罢了。我恶狠狠盯着那个男人，他被我彻底激怒了。不要怕，我是来帮你解脱的。他抄起锤子要向我砸过来，房门被警察踢开，一把抓住他拿锤子的那只手，瞬间就地制服。原来搬家师傅刚才打电话过来，被那个男人砸手机时误触接通了，听见手机里传出打斗声，便直接报警了。后来警察找我做笔录，我才知道这个变态一直长期潜伏在我的家里，对我的生活习惯了如指掌，甚至也会偷看我手机里的内容，好像猫抓老鼠一样戏耍着我。因为这次我长久离家，满足不了他的欲望了，才对我动了杀心。经历过这一遭事情，让我有种劫后余生的感觉，我变得更热爱生活了。我再也不敢随便见网友了。最近我在聊天软件上碰到一个很聊得来的人，他叫许清，是一个很阳光的男孩子。我们已经聊了几个星期，并且惊喜地发现我们还有几个共同的好友。于是在他约我去他家吃饭，我没犹豫多久就答应了。他家是2室1厅，和他的人一样，收拾得干干净净的。只不过很奇怪的是，家中的香薰里总弥漫着一股若有若无腐烂的味道。许清也许看到我皱了皱眉，你是不是闻到什么味道了？抱歉，我今天才发现厨房里有些肉坏掉了，刚给处理了。他打开窗户透透气。小冉，你先自己玩会儿，我去做饭。在沙发上坐着的时候，那股味道又传来了。
我嗅了嗅鼻子，隐约感觉那是从卧室传出来的。看了眼在厨房做饭的许沁，我凑进卧室去看了看，这是一个很整洁的房间，墙上还挂着一个女孩的照片，女孩笑得十分灿烂，这难道是他的女朋友？他怎么没跟我讲过？突然，我注意到床上的枕头上沾着什么，看起来像陈旧的血渍，心里不禁泛起嘀咕：你怎么在这里？我转头看向许沁，抱歉，我不该随便进入房间。许沁表情看上去有些忧伤。这是我姐姐的房间，她前几天刚生病去世了。她走后，房间里的东西我就再没有动过。我看着许沁苦涩地讲着这些话，不免有些心疼她。对不起，我并不知道这些。她抿了抿嘴，没事儿，我们出去吧。饭快好了，许沁关上了房门，又去厨房继续做饭。我看着许沁忙碌的背影，想拿出手机拍照记录一下，但是摸了半天都没摸到手机。想起刚才应该落在他姐姐的房间了，我看了看在厨房的许沁，再次进到小卧室，手机就掉在了地板上。我弯下腰去拿床底下的手机，腐臭的味道扑面而来，我便顺着床下看去。突然，一具腐烂的女尸就躺在下面，直挺挺地瞪着我。我死死捂住自己的嘴巴，一瞬间汗毛竖起，我想大声尖叫，但理智告诉我不能表现出异常。我装作若无其事地走出了卧室，努力克制住自己的颤抖。许沁此刻正在厨房转身盯着我，她手上拿着刚刚切菜的菜刀，脸上挂着一个奇怪的笑容，慢慢向我走了过来。你刚刚去哪里了？我咽了咽口水，努力维持着脸上僵硬的笑。我刚刚上了个厕所，脑子里一直想着离开这里的办法。大门离我很近，但他看着我，我如果直接跑出去，肯定容易被抓住。许沁，你可以给我倒杯水吗？他表情里虽然有些狐疑，但他还是转身去了厨房。看准时机，我赶忙抓起我的包，迅速开门跑了出去。电梯刚巧在我们这一层，我赶紧进入电梯，手里不停按着关门键。在电梯关门的前一刻，我隐约听到玻璃杯子摔碎的声音，并且伴随着急促的脚步声。当电梯打开，我迅速地逃了出来，冲进门口保安室并报了警，身体依旧止不住的颤抖，直到警察到来抓住了他。没过几天，警察请我去做笔录的时候，我才知道那是他姐姐的尸体。他一直不想承认姐姐死了，所以把姐姐放在家里，才能感觉到她还在。现在她已经被送去精神病院了。我松了口气，回到家，虽然事情已经解决了，但那天姐姐的脸一直浮现在我眼前。我也迅速搬了家，并且把那个聊天软件永远的删除了。听说过僵尸车吗？我家楼下就停了一辆，可今晚我却接到了他的挪车电话。麻烦你下来挪个车。然而电话里却传来了一阵哭声。我记得那辆车自我搬来之后就没有挪动过，难道车主回来了？没办法，我只好硬着头皮出去。可当我来到停车场的时候，却发现根本没人。一瞬间，我浑身起满了鸡皮疙瘩，甚至都不敢多看他一眼，急忙把车开走了。从这以后，我就再也不敢把车停到他前面了。可没过多久，我回家停车时，却遇到了更诡异的事情。刚下车，我就注意到一阵断断续续的声音，听起来好像是有人在哭。更可怕的是，这声音竟然和我那晚听到的一模一样。我双脚像灌了铅一样，根本迈不开。这时我忽然听到身旁传来了窸窸窣窣的声响，一回头却发现旁边的车里居然有一张煞白的脸。可等我睁开眼，却发现面前站着一个男人。怎么妹子，遇到什么事儿了？我看着他手中正在播放的视频，难道是手机发出的声音？大哥，你听没听到有人在哭啊？没有啊，你别吓唬自己。可还没等他说完，那哭声又传了过来。这时我忽然感到有人在拉我的衣服。妹子，你别害怕，哥保护你。我内心有些无语，向着声音的来源看去，发现那声音好像就来自那辆僵尸车。难道那辆僵尸车上真有什么？我和大哥都想知道发生了什么，于是我们一路走了过去。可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看到那辆车的瞬间，哭声就停止了。我和大哥相视了一眼，缓缓地靠了过去。我们发现车里面好像有一阵微光，那辆僵尸车果然有问题。正当我用眼神求助大哥的时候，那哭声又从僵尸车传了过来。我吞咽了一口口水，身体仿佛不受控制一样，
缓缓地靠了过去。大哥伸出手，一点点地擦去车窗上的灰尘，直到我们看清一个披头散发的女人趴在方向盘上。这人是谁啊？突然，他猛地抬起头看向我们。对不起，对不起，我只是太想我父亲了，因为这是他生前的车，所以……我的房子里有个被水泥封上的阁楼，粗糙不堪的墙面在这间屋子里显得格格不入。我有些好奇地去问房东，但他却说上面只是放了些杂物。我原以为是自己多心，可没想到这是噩梦的开始。最近几天，我经常能听到房子里有窸窸窣窣的声音，那声音断断续续，就好像有人在拿着刷子蹭墙。可我始终没找到声音的来源，猜测可能是邻居晚上偷偷装修吧，便索性没有太在意。可没想到，一个陌生的快递彻底打破了我的生活。这个快递上写着正是我家的地址，可收件的却是一个叫李先生的人。我明明记得房东不姓李，难道是记错了？想了想，我直接拨通了快递上的电话，了解后才知道，这个所谓的李先生既然就是上一位租客，但他说的话却让我不寒而栗。听句劝，赶紧搬走。他这是什么意思啊？想了想，我赶忙联系房东了解情况，可房东总是遮遮掩掩的，好像一直在故意隐瞒着什么。我越发觉得这个房子可能真的有问题。果然到晚上的时候，那个奇怪的声音又响了起来，但这次不一样的是，除了磨墙的声音外，还有一些嘎吱嘎吱的响动，就好像有人在磨牙一样。想起之前租客说过的话，我汗毛都立了起来。这时有人突然敲响了我家的房门，刚打开门就被一个自称我隔壁邻居的男人劈头盖脸地骂了一顿。我这才得知，那声音原来是从我家的阁楼里传出来的。想到这，我也不想知道那个声音到底是什么了，只想快点搬离这个地方。我急忙打电话要求房东退租，可房东却要求让我再住上1个月，1个月后他会把所有的房租都退给我。我并没有答应他，心里忍不住泛起了嘀咕，他说的1个月是什么意思？直到我第2天查看日历的时候，才发现那天原来是中元节。我的脑海里突然出现了许多恐怖的画面，难不成……这种事情我不敢多想，便赶忙收拾东西搬走。后来通过之前的租客才得知，原来那个房子的阁楼是一间棺材房，那些奇怪的声音也有可能是老鼠或者什么，但真的难以想象会有这种房东，所以大家以后租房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